欢迎收看《健康2.0》，陪你每天做一点人生紧健康。大家好，我是陈欣梅，我是魏如。观众朋友，你有血压的问题吗？我先引述自一个美国的心脏血液协会，他们曾经说过一个概念，他说你在55岁前你没有高血压，你不要太开心哦，因为根据统计，其实未来你产生高血压机会还是高达90%以上。其实大家不要太紧张，他的意思其实要说的是，高血压其实跟年龄有关，所以随着年龄的上升，你本来血压高的机会就会上升。那如果你现在就有高血压呢？其实根据统计哦，现在有高血压，你在5年内跟你过去的自己相比，心脏疾病、肾脏疾病，甚至脑中风的风险，都比过去的你多上1.5甚至2.8倍之多。今天要教你很多好的方式，帮你对抗血压。没错，在台湾呢，高血压其实说是非常的普遍，全台湾大概有530万人都有高血压的问题。其中呢，就有一些人觉得自己吃了高血压药之后呢，身体没有任何的症状，就擅自的停药。要特别注意哦，擅自停药可能对我们的身体是有非常大的伤害。另外呢，还有一群人是明明就有乖乖吃药，可是血压却还是失控，像是艺人以心，他就是这样，其实代表着他身体还隐藏着其他疾病啊。丽华姐，其实应该我要讲这个3个案例是非常特殊，一个是身体有长的东西，另外2个就是因为高血压，可是做不同的处理，却是呢都害到自己。我们先讲尹欣好了，他47岁，可是他是在2020年就发现说自己好像有突然发高烧，但是想说烧也不可能乱烧嘛，对不对？又不是什么问题，还是赶快去医院检查，就发现原来他在那个肾脏有长一个东西，但是是良性的。那但是医生就说，可是先观察，可是还没来不及观察，长太大，压到了，就是只好割除。割除掉以后呢，到了2024年的时候，他就突然觉得这情绪压力很大，但是又看一下工作表，好像也没那么忙，那哪来的压力？但是又情绪不好，但是又有压力，然后呢，又发现自己又莫名其妙的这种焦虑，然后最后呢，找不出原因，还好，他又去赶快到大医院去检查，就发现说，你不是只有血压高哦。他说，对，之前量我还以为机器坏了，到哪都血压高。然后第2个，你有低血钾，真的吗？反正很多的惊奇让他在整个汤身上，他就说，我们做一个进一步检查，原来他得了一个就原发性的一个叫高醛固酮症。那这个东西呢，让他才会血压一直高，然后降不下来。于是呢，手术切除之后，什么血压高没了，哪一家的检查都一样。然后呢，他低血钾也好，还有那个什么身心俱疲都没做事也在累的那一种也好了。那这个呢，是因为他长了一个肿瘤嘛，对不对？虽然是良性的，也影响到他的生活。但是有一位呢，他是48岁而已，但是他高血压病史也很高。但是呢，这是久病成良医，台湾人的都习惯讲，他自己就说太高了，我吃2颗。太低了，或者是刚刚好，我就不吃了。你说自己调整药物是不是？就自己觉得，然后就让你的身体我们讲一句叫热胀冷缩，让你的血管也是热胀冷缩，这样一直说来说去。结果最后呢，他那天就胸痛，到了医院检查，就发现说，你有高血压，有在治疗没有？我自己控制啊，就是3师嘛，医师、药师、护理师不用，我自己一个人就会，我自己控制。结果没想到胸痛造成他什么主动脉剥离，哇，他吓死了，他要赶快赶快治疗，那手术就控制住，这也不敢了。那另外一位更可怕，才29岁，哇，他早就有高血压喽，那可能是遗传性的问题，他也觉得还好吧，我这么年轻，于是就没有理他。但是一直到他自己也是一样咳嗽啊，然后气喘不行，到医院之后，医院就跟他说，少年你29岁，你搞了60几岁的心的。为什么你的心脏只能输出只有25%？你少人家那么多，你还能活着，还真是奇迹呢。他就说，那我就治疗好，治疗一段时间还是不行。他说，那我们再进一步检查，发现什么？3条血管阻塞。哇！他29岁就堵了3条，请问你有几条啊？你是高速公路还是旁门走道？结果后来也是做了手术之后呢，才治疗好，让他开始过着比较没有高低血压的生活。我想先问一下江医生，因为其实像一心他当时在2020年跟后来发生了2个问题，一个叫做脂肪肌肉瘤，另一个叫做高醛固酮症，但是他们都在肾脏附近，这2个疾病之间有关吗？这2个疾病在罕见的病例里面这有关联性，不过大部分的病人这是独立的啦。那你看他把它割掉之后，血压还是发生高醛固酮血症嘛？对，所以代表他身上这2个是没有关联性的。可是有少数的人会因为那个过物瘤分泌的所谓的肾素，甚至那个过物瘤分泌其他东西，导致于这个高酮固醇血症的发生，是有可能的。不过对他来讲是不是这样子？那刚刚提到的这个名词叫做高醛固酮症，这个大家比较少听过，它是个什么疾病？好，它是我们的肾上腺分泌的一种必须的荷尔蒙，所以它其实是在我们的肾上腺，其实不是肾脏，对不对？对，就是肾脏上面的一顶帽子，这个地方一点点的这个地方是。对，那个帽子本身正常人其实很小。那薄薄的一个帽子，就像僧帽一样薄薄的。可是如果它长厚了，
变成一个三角形或什么，或者是鼓起来，哦，那就不得了了。那这个就代表很严重的一个所谓的肿瘤。那还好，会分泌这种荷尔蒙的肿瘤，绝大多数都是良性的哦。可是良性是良性，它的行为可能是恶性的。为什么？因为它可以驱迫你变成中风、心肌梗塞、主动脉剥离等等严重并发症。就像刚刚医sinh，他其实全身感觉都不舒服了。哦，其实他晚一点发现，搞不好他就中风了。哦200耶，200你不见得可以撑很久。哦，那刚才提到另外一个个案也很有趣哦，临床上这种病人很多。他根据各种误解，他认为血压药是不好的。吃甲油啊、甲雄固有解派体，所以在我们肾脏科就看到很多这种病人哦，他一就跳，他说我就健高才吃，不过他没有想到一个问题是哦，你说所谓的健高，你一天量几次血压？没错，高的时候你不见得有发现，高血压这个名词有点误导，好像是你压力高血压才高，其实后来发现压力跟血压是完全是两件事，所以高的时候你不见得发现。你不舒服的时候，血压不见得高，可是你量几次，你只有量那短短1、2次，你就决定今天要不要吃药，那造成血压这种高低的波动，很容易撕裂我们的主动脉的那个内皮。一旦把主动脉内皮撕裂开，血灌进去就变成主动脉剥离。那我们也知道这是一个。发作的时候死亡率很高的一个疾病，即使没有死亡率，它也会制造一部分的肾衰竭，甚至于脑中风、肠缺血、肠阻塞、肠坏死的风险。所以变成这个样子的情况，其实是一个我们医生对病人教育的彻底的失败。其实我们等下血压问题好好的问一下林医师，但是因为其实江医师你是肾脏科医师嘛，其实你有特别提醒观众的是，血压跟肾脏这2个之间其实是息息相关的。没错，肾脏病哦，不管你是什么肾脏病。结果都是一样的，你只要血压越高，肾脏下降的越快，肾功能掉越快。那肾功能掉越快，你血压会越高，因为你肾功能掉下来之后，你就不会排水，你不会排盐，所以你把水跟盐都累在体内，所以你就肾脏就血压就变得越高。你的意思是说，心脏跟血压跟肾脏是恶性循环，对不对？是恶性循环，标准一个恶性循环。不管你什么原因，你只要血压够高，肾脏坏得快，肾脏坏越快，血压就越高。哇，所以其实这个问题要特别小心。不过我们刚刚就有提到2个病人哈，他们自己血压当医师。刚刚其实江医师有提过，林医师，如果今天我们血压控制的不好，它对我们的身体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基本上血压直接冲击到是你的血管，最主要是你的血管里面如果压力很大的话。久而久之，你的血管会慢性发炎，而且会造成内皮的受损，所以久而久之就会所谓的产生所谓的粥状硬化。当你越硬化的时候，你的血管的弹性越差，越没有办法调控这个血压，所以血压就会产生一些血管上的疾病。高血压就会造成一个斑块的形成或粥状硬化。那刚刚提到说有一些病人，其实我很有感，因为其实很多病人他其实吃血压药，要吃不吃，有量高他才要想要吃。那我就直接反问他说：“啊，你就不要量就好，就不用吃药。”对，那不要量就好了。所以其实你不要面对就好了，不要面对就好了，这是掩耳盗铃的做法。其实高血压是慢性的一个问题，那久而久之才会产生血管的问题，不会是1、2次高血压血管就会发生问题，它是长期的一个问题。那所以高血压它最主要，刚刚江医师有特别提到了，它有可能产生什么问题？最常见的就是像是血管的疾病。因为很多人，尤其在肾脏，因为肾脏刚好又心跟肾是一体的，所以心跟肾其实如果心产生问题，肾脏也就会容易产生问题。那高血压久而久之也会影响到你的肾脏，所以我常常看到很多患者，尤其是高血压没有好好控制的患者，其实来找我的时候是验这个肾功能都产生异常了。那加上你肾功能又变差，所以水又排不出去，所以血压又更难控制。对肾脏的问题其实是还蛮常见的。另外的话，本身心脏的问题，因为你高血压久而久之会增加心脏的负担。刚刚提到的话，像这个年轻人他不吃药，然后他觉得自己身体很健康，没有什么不舒服，血压都很高，久而久之产生一种叫做高血压型心脏病。所以高血压型心脏病，因为就是心脏的负荷增加了之后，所以它久而久之会产生所谓心脏的扩大或者心肌的肥厚。这时候呢，心肌容易缺氧。所以它心脏越来越扩大，它的弹性就会越来越差，所以之后它的收缩力会变差，所以它不单单只是说所谓的冠状动脉有问题，它可能心脏本身也会出现问题。对，它是第一个，它一定是伤害你的血管，因为血压就是直接冲击血管；第二个就是会影响到心脏。
那甚至有一些血管都会出现问题，像是眼底的血管会出现病变，会有一些眼科医师会转病人给我们，就是他看到眼底有产生病变，所以他应该是觉得是血压造成的。的确，他血压都是很高，没有控制，那甚至直接冲击到你的脑，像是脑中风、脑出血，它的最危险、最常见的因子就是高血压。那另外刚刚提到一个很致命的一个大血管的病变，就是主动脉剥离。对，那其实主动脉剥离最常见在哪里？这冬天的时候，因为很多患者他血压药他要吃不吃，或者是控制的不好，而且冬天的时候血压会上升。如果加上他最近应酬很多，或是作息日夜颠倒等等，他血压更难控制，他的血压的波动会很大。这时候呢，因为你的心脏打出去的时候，直接冲击到是你的主动脉壁，所以主动脉壁如果之前如果没有好好保养，它久而久之血管病变，然后这个结构松散，它马上就会被撕裂，它的内别类撕裂之后就产生主动脉剥离。所以其实主动脉剥离也是一个年轻人常见的致死的其中的一个原因。是，不过你其实有提过一个案例，是他也是一样，他是血压控制不好，后来是所谓的冠状动脉阻塞，是不是？对，其实我们看到很多年轻人，为什么会心血管疾病年轻化，很多就是因为高血压。那高血压不好好控制，其实大家一开始高血压，大家很多人是没有症状的。他只是觉得数值有异常，那就不理他。他觉得说他血压高，有些人是他有那种就是那种心态，就是说我吃了药，是不是以后就不能就一定要吃下去，一辈子都很多人这个概念都不想要去控制这个血压，反正就是说，反正我不量就没事。那可是问题来了，就是说你久而久之，你的血压一直都持续偏高的情况下，即使是年轻人，他可能经过一段时间之后，高血压他对你的血管产生问题的一个所谓的冲击之后，从头到脚的血管都产生问题，那影响到你的心、你的肾、你的脑等等，这些都会受到影响。那久而久之会看到你的冠状动脉出现问题。所以我们常常看到很多的心肌梗塞患者，他只有一个风险因子就是高血压。因为高血压是最常见。刚特别提到说，我们高血压人口有500多万，那如果这样子的话，那你血压没有好好控制，你的心血管就很常出现问题，常常发生一些所谓早发型的所谓的心血管疾病，大部分都是跟高血压有相关。哇，我们都知道呢，腿其实是我们第二个心脏，所以想要改善你的血压跟心脏，其实可以常常按我们的腿，甚至有时候你血压一飙高，我们腿部有一些穴道可以帮忙降血压。对，其实这是我的论文，我的研究了，就是说我搜寻了国内外的英文、中文的期刊里面，其实出现频率最高的就是杨林泉、竹山里跟太冲，结果我把它做研究以后，发现它真的可以降血压。那杨林泉跟竹山里是合穴，杨林泉是胆经的合穴，竹山里是胃经的合穴。它刚好我们说高血压的人叫肝气上逆，或叫肝阳上亢。那我们这个合穴是气进入到我们身体里面的地方，到五脏六腑的地方，所以我们从合穴把这个气往下降，它可以预防这个高血压。那我有一个病人，其实80几岁，然后有一次我在看门诊，小姐跟我说，外面有一个病人头很晕，结果帮他量血压190啊，我又很忙，对，我说叫我的学生，我说你先去帮他刮痧，就刮这3个穴位。我想说刮一刮没有降下来，我也不用看了，直接送急诊算了。对，结果刮一刮，我要出去以后叫小姐帮他量一次，竟然到130，所以效果真的还不错。所以我教大家就是说这3个穴位呢怎么去处理。那一般呢，我们杨林泉呢就是先摸到这个腓骨小头腓骨小头跟胫骨外上髁，这个是腓骨小头，这个是胫骨外上髁，它的正三角形这个叫杨林泉。是。好，那这个地方我们叫膝关节，膝关节下面4个手指，然后这边摸到胫骨最前面的地方，外开1个拇指的宽度，这个叫足三里。所以这个是足三里跟杨林泉。一上一下啦，对。然后呢，我们一般叫降逆气，所以一般是由家人帮这个高血压的人刮痧，因为你不要这样头低低的，反而血压头会更那个血压更高。对。所以我们由上这样子往下刮，这是杨林泉，然后刮大概5分钟，或是呈粉红色，甚至到出痧，就可以了。是。所以一般是刮5分钟，你如果没有出痧，没有呈粉红色，你就刮5分钟。每一个穴位刮5分钟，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呢，如果是太冲穴，就在这个地方，在我们这个脚背第1指骨跟第2指骨的中央的地方，这个叫太冲穴，所以也可以这样子刮。你把脚放起来，就头不要低下去，这样子刮。请家人刮啦。对，请家人帮你刮。所以大家记得高血压千万不要头很低去刮，反而中风了。所以这个先刮，记得顺序，而且坐着刮才能降逆气。
不能躺着刮，坐着刮的时候效果会比较好。所以我们这样子刮哈，这个刮3到5分钟，这个刮3到5分钟，那顺序是先阳陵泉、足三里，或是足三里、阳陵泉，然后再来太冲，把气由上往下赶。这样子就不会气上逆的感觉。是。然后另外一个，如果说你在家里只有自己一个人不方便的话，那很简单，你去拿一个热水，大概40到42度，然后不要太高，太高会烫伤，是太低没有效。所以我们把脚放在这个热水里面呢，然后用我们的脚跟，你头不要低下来哦，用脚跟去搓你的脚背，这样子搓。这也是一种嘛。对。那更好的效果就是说，你不管你家里有西药的降血压的药，或是你有中药的降血压的药，吃完以后，然后你再做这个泡脚跟搓这个脚背的这个动作的时候呢，效果其实会更好。有些人听到自己得了高血压要长期服药，就会觉得很沮丧，想说吃药看看一阵子能不能情况好转，就可以不要吃药了。其实每个人的状况都不太一样，有些人搭配饮食、多运动，确实可以不用再吃药，但也有些人只要不吃药，血压又会变高。因此，我们需要先了解降血压的药效是如何运作，还有不吃药对于身体会有什么坏处。降血压药物依据药效长短，有分为长效型和短效型2大类。短效型在血压突然飙高时可以紧急使用，但是多数长期服用的药物都属于长效型，药效可以时间维持24个小时，需要每天固定同一个时间使用。另外还有的药物设计成同时有降血压及其他的功效，例如有同时治疗攝護腺肥大的功能，需要依照患者个人的状况由医师评估使用。降血压药物原则上每天固定时间服用1次，医师会依据个人状况决定是否要吃第2种，或是有没有需要调整成1天服用2次的情况。高血压的发生原因通常是因为年龄变大、血管变硬、体重肥胖、长期饮食不正常所导致。这些因素并不是可以完全逆转的。我们在开始服药后，需要观察几个月，确定药物的效果、剂量是否合适，以及是否有副作用的产生。降血压药在开始服用5到7天起，体内会有固定的药物浓度维持药效。有些人在吃药一阵子之后，觉得状况稳定，就想停药，而且发现1-2天不吃药，血压也没有变高。这可能是因为体内还有残存的药效，等到7天后，体内剩余的药效都代谢掉，血压就会变高，甚至可能会出现反弹性的升高，增加心血管事件的风险。就算是渐进式逐步减少药量，但是最后高血压的原因如果没有改变，大多数人最后还是会回到血压上升的状态。当然，有些人因为工作压力、饮食习惯不健康，在调整让他血压升高的因素之后，例如工作压力减少、饮食吃得比以前健康，确实有可能让血压不需要药物就可以维持在正常的范围。这样的患者在医师评估下，有机会减少药量或停药，前提是患者必须配合长期调整饮食，搭配运动习惯。高血压如果不吃药，可能造成血管内皮受伤、变硬、变厚、动脉粥状硬化、狭窄，导致心肌梗塞、冠状动脉心脏病、脑中风、脑溢血、心脏衰竭，甚至造成视网膜出血、视力衰退。除此之外，高血压还会造成肾脏血管的压力过高，造成损伤，肾脏无法维持过滤血液以及产生尿液的功能，变成肾衰竭，需要洗肾。同时也会让肾脏的交感神经过度活化，体内的水分、钠含量和正常人变得不一样，造成高血压更不好控制，形成互为因果的恶性循环。健康的人在40岁之后，肾丝球过滤率每年会退步1分，高血压控制不良的患者退步更快，每年会减少2分。只要肾丝球过滤率退步到低于60分，或是尿液中出现尿蛋白，这2个指标符合其中之一，或是2个都符合，就代表高血压已经造成肾脏损伤、肾病变。这时候更要积极的控制血压，或许还有机会将受伤的肾脏挽救一部分回来。很多人都知道高血压不能吃太咸，才不会伤肾，也知道抽烟、酗酒会让血压升高，
但忽略了另一个重点，是每天应该要喝到足够的水，让肾脏去代谢体内的废物。成人每天应该要喝到2000cc 的水，而且不能有其他的添加物，例如含糖的手摇饮、高汤、火锅汤底等，因为里面加了许多配料，反而会有碍健康。另一个吃高血压药的患者容易有的误解，是以为葡萄柚有降血压的效果。我们吃降血压药再吃葡萄柚，因为葡萄柚会加强降血压的药效，以为吃了会让血压降得更低。但是如果不吃降血压药，其实葡萄柚本身对降血压是一点效果都没有的。医学上证实对降血压有帮助的食品，包括德蔬饮食或地中海饮食会吃的全谷类、乳制品，可以降低3到5毫米汞柱的血压。快走、慢跑、骑自行车、走踏步机等有氧运动，可以让血压降低5到7毫米汞柱。所以健康的饮食搭配运动，持之以恒，合起来降血压的效果，就相当于每天吃1颗降血压药，可以降低10到12毫米汞柱的血压。运动对血压的好处还包括可以稳定自律神经，让身体比较放松，也有降血压的效果。所以对于高血压不是太严重的人来说，确实可以用饮食加运动来取代用药。但是如果高血压比较明显的人，就需要多管齐下，调整饮食，保持运动习惯，再搭配合适的药物来控制血压。吃降血压药出现副作用怎么办？其实不同种类的高血压药会伴随着不同种类的副作用，例如钙离子阻断剂可能会造成脚肿，血管张力素转换酶抑制剂可能会有干咳的副作用，甲型阻断剂会有姿势性低血压，而利尿剂有可能会造成抽筋或是四肢无力。当然，这些症状不一定是跟药物相关，也可能是来自于其他的病症。所以建议民众如果有所怀疑，需要提早返诊，跟医师讨论是否需要调整药物或是改变其剂量。降血压药几点吃对血压有影响吗？曾经有医学研究探讨高血压的药物是早上吃好还是晚上吃好，结果却发现在统计上无论是什么情况都没有差距。实务上我们会请民众挑选自己适合的作息的时间，不管怎么样，每天固定同一个时间服用才是效果最好的使用方法。睡眠打呼不只是吵，更可能是全身慢性病的导火线。有一位气喘的病人，气喘越来越严重，尤其是晚上几乎无法呼吸。他以为自己是气喘病况恶化了，非常担心，于是他就来就医。医师帮他加强治疗气喘的药物，但是效果也没有太大的改善。后来他来林永长庚医院就医，我们发现这位重度气喘患者本身除了气喘以外，还有睡眠呼吸中止症。让他使用了阳压呼吸器治疗之后，他的气喘减轻，药物也不必用那么多了。这也是近年来睡眠医学非常热门的一个议题，就是有许多疾病的背后可能隐藏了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另外，有时候病人会合并1种以上的睡眠疾患，例如 COMISA， 也就是失眠与呼吸中止症共病。这在临床上也常常被忽略。很多病人抱怨睡不着、失眠，却不知道背后其实是呼吸中止，导致大脑频繁的醒觉。这类病人如果单吃安眠药，反而会让呼吸道肌肉更松弛，缺氧情况更严重。这就是所谓的联合代价。此外，呼吸中止症与肥胖、新陈代谢疾病是恶性循环。当你晚上缺氧，体内的代谢功能会乱掉，这就是为什么许多人不吃也会胖。如果只处理肥胖，却不处理呼吸缺氧，减重往往会遇到停滞期。我们必须从代谢、心血管、失眠与呼吸道四管齐下，才能真正解决问题。除了气喘等慢性肺阻塞问题，临床上常看得到的顽固型高血压，病根可能跟睡眠缺氧有关。根据健保署统计，台湾有超过500万人罹患高血压，其中有约1%到1.5%的病人是属于服用3种以上降压药都无法控制住的顽固型高血压，而其中
约有超过60%的病人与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为什么睡眠呼吸中止症会让高血压恶化呢？主要包括5种连锁的反应。第一是体液的回流问题，很多人都有经验，当我们躺着的时候容易鼻塞，这是因为躺下来时水分往上呼吸道聚集，加重阻塞。第二个原因和肾素及血管收缩术有关。当发生睡眠呼吸中止时，大脑缺氧会刺激肾素及血管收缩术分泌，让血压升高。第三个可能跟交感神经兴奋有关。当发生呼吸中止症时，大脑缺氧会产生自救的反应，一直反复唤醒人体呼吸。交感神经兴奋的情况之下，会导致心跳加快、血压暴冲。第四个则可能和氧化压力和发炎反应有关。研究发现，当我们睡觉时呼吸中止产生，会引起间歇性缺氧，代谢废物就会让我们的血管更硬化。第5个原因和副交感神经无法发挥作用有关。副交感神经作用可以降低血压，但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很难进入熟睡期，导致血压整晚维持在高档，难以控制。其实这种情况从过去手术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经常效果有限有关联性。医界就发现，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恐怕受很多共病的影响。同样的，许多疾病之所以难以控制，也可能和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像我们睡眠中心有一位病人，是一位有名的厨师，他因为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接受建议动了手术，切除太松弛的软组织。手术后，他发现自己的味觉竟然短暂受到影响。更无奈的是，没过多久，他的打呼及睡眠中断的症状又回来了。后来，这位名厨来到林口长庚睡眠中心，重新进行睡眠检查。经过评估后，让他改用正压呼吸器，提供稳定的物理支持。后来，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问题得以解决，也恢复到往日的健康。失眠与睡眠呼吸中止症共病的问题并不少见。根据统计，大约有30%左右的慢性失眠患者有此共病。这种情况不仅影响睡眠，更容易导致脑中的氧化压力产生，提高中风、高血压、失智等健康风险。所以治疗的关键在于找出并治疗潜在的呼吸问题。请问气喘药一直加却没有效，有可能是什么原因？这问题不一定是出在气喘。我们常遇到病人晚上喘到不行，喷剂喷到最高剂量也没用，检查后才发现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因为如果睡觉时一直打呼、断气，身体会产生严重的发炎反应，这会倒过来刺激呼吸道，让它变得更敏感。如果不解决缺氧，气喘药怎么喷都难以达到效果。治好睡眠，气喘药甚至可以更减量。请问打呼为什么会让血压、血糖都失控？打呼其实是身体在大声求救的信号。当呼吸中止症产生时，呼吸停止，血氧掉下来，身体会觉得快要窒息了，这时候会强迫交感神经整晚加班。这就像你睡觉时心脏还在跑马拉松一样，血压、血糖常常会容易失控。临床上很多顽固型的高血压背后的引舞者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不解决缺氧，吃再多降压药物效果也不好。请问什么是 COMISA？ 失眠跟呼吸中止症会有什么样的共病？ COMISA 就是失眠加上睡眠呼吸中止症，这类的病人很痛苦，他以为自己是压力大睡不着，其实是因为他睡到一半呼吸出问题，会停止呼吸，大脑为了救命强迫把他惊醒。这类病人最怕常被当作一般的失眠来治疗。如果医生只开安眠药物，却没有发现他有呼吸中断的问题，那治疗的方向就完全错了。请问睡不着吃安眠药不行吗？为什么有人说对患者会很危险？这真的很危险。传统镇静型的安眠药会让我们的肌肉放松，当然也包括我们的呼吸道的肌肉。如果我们吃了安眠药，对呼吸中止症的人来说，吃这种镇静型的安眠药就像在原本已经狭窄的门口加了一道锁，让呼吸道收缩的时间、狭窄的时间更长，血氧掉得更深。如果没有经过专业的评估，
就乱吃安眠药，就等于是在睡梦中把自己推向窒息的边缘。为什么呼吸中止症会让人变胖？这是一个恶性循环，当夜间缺氧，体内的代谢荷尔蒙会大乱，这让人白天特别想吃高热量的食物，基础代谢率还会跟着掉。这就是为什么呼吸中止症的病患很难受的原因。而且胖了之后，脖子会变粗，呼吸道更狭窄，断气的情况就会更严重。不依好睡眠，你的减重之路会比别人辛苦好几倍。请问血压药吃3-4种都没有效，为什么可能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根据统计，有超过60%的顽固性高血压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正常人睡觉时血压应该要下降休息，但呼吸中止症的病患因为反复的断气，大脑会逼心跳加速，血压飙高来换取氧气。血管在睡觉的时候呢，还过度操劳。如果不处理缺氧这个问题，吃再强的降血压药物也救不了疲惫的血管。请问为什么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不能只靠手术？因为呼吸道塌陷是全方位的，可能是舌根太厚，可能是脖子太粗，下巴后缩。手术大多只能处理局部单一的部分，单一个手术甚至有复发的几率，可能会影响其他的副作用，像是味觉或是吞咽。现在我们强调整合治疗，必须评估代谢、体重与结构，正压呼吸器搭配生活的调整、体重的管理，是目前国际治疗的黄金标准。请问为什么正压呼吸器能改善睡眠呼吸中止症？正压呼吸器的原理就像是一个物理支架一样，透过稳定的气流把塌陷的呼吸道撑开，确保气体能顺畅的进入。当血中的氧气稳定，不再断气时，身体的发炎环境就会得到修复，气管也不会那么敏感，连带的让气喘变得较好控制。这不只是改善呼吸，更是重塑你的呼吸道的环境。高血压在现代医学被视为心血管疾病，容易让人把焦点集中在心脏，采用治疗手段集中在血管扩张、利尿，或者是降低心脏输出的量。但是从中医的观点，血压过高只是结果，不是单一器官的疾病。中医从整体观出发，认为高血压的问题不只指心脏本身，而是综合脏腑功能失调、气血阴阳失衡的表现。中医认为人体是一个小宇宙，气血运行依赖脏腑的协调，心脏就像帮浦，当肝这个调节阀失灵，肾冷却水不足，会造成肺推动器无力，或者是血管输送管阻塞。所以高血压与中医所讲的肝、肾、肺、血管的系统都有关联。中医讲的肝扮演类似调节阀的角色，是因为中医认为这个肝脏是负责调达气机、舒缓情志。一旦压力大、紧张、容易生气、容易烦躁，都会造成肝气郁结，而这样体内的气闷住、憋住久了之后，就会化火，而这样的化火就会一直往上冲。好比压力锅，这个火太大，热气往上冲，就容易导致高血压病人头会胀痛、脸会红、耳朵会红、血压会飙高。中医称这样的情况叫做肝阳上亢。这类的患者的问题不是心脏无力，而在于代表自律神经的肝这个系统过度的亢奋，压力过大，或者一生气血压就高起来的这样的患者，可能真正问题是出在肝这个系统，也就是自律神经系统的失衡。我们知道肾功能不佳的人，肾脏它没办法排出多余的水分跟像钠这样的盐分，会导致肾小动脉狭窄，
然后就会造成续发性的高血压，最终会导致血压这样调节的荷尔蒙失衡，血管因此收缩，然后血压就会升高。传统中医的观点认为说，肾主水，所以年纪大的人、高龄长者，他如果肾气不足，就会造成肾水不足，会有所谓中医传统所说的水不含木，心肾不交。这个时候，肾脏没办法制约肝火和心火，就像汽车的冷却水干了，这样扮演引擎的心脏跟肝脏会过热，会空转，血压就居高不下，就是中医所说的阴虚阳亢。所以前面讲这个肾就有点类似冷却水的角色。至于肺脏，似乎跟高血压没有关系，不过从中医的观点认为，肺就像是汽车的推进器，主管全身气的运行，体内的气能够运行全身，血液才能够送到全身。肺气不足就没办法透过呼吸这样的行为帮助静脉血液回流到心脏，就是中医说的肺朝百脉。一旦这种肺朝百脉的功能不好，这样血液循环就会失调。譬如说出现慢性阻塞性肺病、肺气肿，导致肺动脉高压，就会演变成心脏右心室肥大扩张，最终不止高血压，也会恶化成右心衰竭。平常如果重口味，然后吃很多油腻的食物，或者是脾胃这样的消化系统功能、代谢脂肪的能力不足，就容易导致胆固醇过高、三酸甘油酯过高这样的高血脂症，就容易造成这种过多的油脂堆积在血管壁，就像是血管里面堆满粘稠的垃圾，血管壁因此会变厚、变硬，变成动脉粥状硬化，这就是中医传统所说的痰浊。这个时候，心脏必须加大压力，才能把血液送出去，形成高血压。所以这部分的问题也不在心脏，而是血管太脏了，管道阻塞。正因为中医认为高血压的问题不完全来自心脏，所以治疗的策略就不会只盯着血压的数字，必须根据患者的脏腑系统失衡的状况来加以缓解和平衡。除了治疗心脏本身以外，还会透过疏肝、健脾、补肾、肃肺等等不同的手段来降血压。中医诊断高血压会根据望、闻、问、切四诊，一方面观察患者的气色、脸色、听声音、闻气味，配合询问病史跟把脉，来综合诊断后，将高血压分成4大症型。治疗方式不止治标，还会考虑治本，考虑患者这个症型的不同，所以目的不只是稳定血压、缓解症状，还会针对高血压背后潜在的体质和病机加以处理。这样的一个目标是希望患者除了血压的稳定以外，还可以恢复患者体内的阴阳平衡、气血通畅和脏腑协调，让体内的小宇宙回到稳定的状态。高血压常见的症型有4大症型，包括肝阳上亢、痰浊中阻、血瘀阻络和肝肾阴虚。前3个是
中医所谓的实症，脉搏比较有力。后面肝肾阴虚，是属于虚症，脉搏比较无力。以肝阳上亢来讲，患者的脉象是除了有力以外，血压也会相对偏高，收缩压跟舒张压有可能会达到180/100毫米汞柱。第二种痰浊中暑跟第三种血瘀阻络，大多数是因为血脂肪过高、血管阻塞，这个时候需要化痰消脂、活血化瘀。第四种肝肾阴虚，因为它是一个不足的状况，所以需要同时调理肝跟肾，脉搏相对比较弱，然后血压也不会像肝阳上亢那么高，一般可能在150/大概90左右的一个血压。中医在治疗高血压，除了根据个人的症型，用相对应的处方以外，患者还要配合调整生活的方式，饮食尽量清淡，少盐少油，配合规律的运动，然后不要熬夜，睡眠要充足，心情要保持舒畅，避免过度的生气或者是过度的紧张焦虑，并且每天一定要定时量测血压，也要定期回诊追踪。吃中药治疗高血压需要终身服药吗？一般来讲，西医治疗高血压很重视控制血压的数值，所以需要终身长期服药。但是中医治疗高血压会更重视体质跟病机的一个治疗，所以是有机会可以逐步在体质跟病机改善的前提下，可以逐步的减少剂量，甚至停药。至于是不是需要长期服药的影响因素，我们会考虑2个。第一个是高血压如果初期或者是轻度高血压，这个时候只要它原本造成这个高血压的因素排除，这个大部分都是年轻人，在治疗改善之后就有机会停止使用高血压的中药。另外年轻人或者是中壮年人，在一些譬如说应酬或者是情绪压力大这些的条件改善，这些其实都是一种可逆性的因素。这些可逆性的因素改善之后，血压其实就会稳定，这个时候就不需要长期或者终身服用这样的高血压的中药。可是呢，如果高龄长者这个时候血管已经硬化了，然后长期血压过高，比较没办法可逆，是一种不可逆性的高血压，就需要终身长期的服药。已经在吃降血压西药，同时吃中药，会不会冲突？这个问题也是门诊很多高血压的病人常问的问题。因为中医跟西医对于高血压对于药物治疗的一个理论跟基准不同，所以可以同时接受中药跟西药的治疗，达到1+1大于1，甚至大于2这样治疗的效果。然后至于一般来讲，食物吃下去，药物吃下去，胃排空的时间大概需要60到90分钟，所以中药跟西药间隔的时间基本上只要1个小时以上，就比较不会说同时
中药跟西药在胃里面碰到，这样就可以避免药物的交互作用。有些高血压的患者会服用利尿剂，这个时候如果又吃一些具有利湿排水的效果的中药，这个时候可能剂量要注意，免得变成那个效果太强。第二种状况是，很多高血压的病人会服用阿司匹林、抗凝血或抗血栓的药物，这个时候我们吃中药就尽量要避免具有所谓活血化瘀的药，像桃仁、红花、丹参这一类的药。这个时候我们其实会把这样活血化瘀的药剂量减少。另外一种就是他已经有在服用所谓 ACE inhibitor 这种肾素血管收缩素的这样的一个还原剂，或者是receptor 就是接受器的这种拮抗剂的时候，服用像甘草就要注意会不会造成钠跟钾这样电解质的不平衡。以上这3种状况，在高血压的患者服用中药跟西药的同时，服用的时候要小心，其他应该都不会有什么大的一个副作用。头痛、耳鸣、肩颈僵硬是高血压前兆吗？有关头痛、耳鸣、肩颈僵硬，可能有时候会跟高血压有关，可是它不必然是高血压的前兆，有时候会因为中医所谓的，比如说肝阳上亢或者是肝肾阴虚，会有这些的症状。不过它是症状不完全代表这个病名，最终还是需要血压的一个测量来确认。按摩穴道降血压，每天按多久才有效？高血压的病人到医院，医师可以帮忙来治疗。可是平常在家里，有些病人会问说，他还需要做怎样的一个方式可以来帮助血压的控制？我们会建议说，可以按摩穴位。当然，按摩穴位是辅助治疗血压的一个手段，它不能来取代药物或者是针灸的治疗。常用的建议的穴位包括脚，就是在脚的大拇指跟第2指中间的凹陷的地方，这个穴位叫做太冲穴。另外在后脑、后枕骨下缘发际那边两边有个风池穴，风池穴也可以透过按摩来缓解刚刚前面讲的头痛、肩颈僵硬这样的问题。另外在手的这个中心劳宫穴，就是我们手这样弯起来中指可以到的地方，这个穴位是劳宫穴，是心经的一个穴位。透过劳宫穴的一个按摩，可以降一些心火，降一些血压。然后至于穴位按摩要按多久，一般会建议说，在按大概5到7秒，然后在按的同时深吸气，之后放松大概2到3秒，这样一个循环大概1分钟到2分钟，有时间的话就2分钟，如果时间比较有限，大概就1分钟。然后如果可以的话，早上晚上，早上刚睡醒的时候跟晚上睡前各按摩1次，然后这样持续大概1个月，大概4个礼拜，就可以看到一些这样按摩穴位辅助来治疗高血压的效果。有哪些对高血压有效的居家食疗方法？现在使用的高血压的中药，其实很多平常民众也会拿来当做一个食材。然后在中医食疗的一个核心的观念是药食同源，
会建议采用一些比较温和、没有毒性的这些药材当做食材。在古时候，唐朝有一位医家叫孙思邈，他号称是中医的药王。他在他的书《备急千金药方》有提到安身之本，必之于食。他主张说，患者在用药物治疗的同时，其实可以配合这样食疗药膳，来让这样病情能够更快的一个缓和。在食疗部分，中医会根据不同的症型，像前面讲的肝阳上亢、痰浊中阻、血瘀阻络或肝肾阴虚，不同的种类给予不同的建议。以肝阳上亢来讲，我们会建议，譬如说用芹菜、苦瓜，各10克或15克，然后用200cc 打成果汁，这样就可以每天来喝1杯。而在痰浊中阻的部分，我们会建议采用一些具有利湿利水的药，像薏仁、赤小豆这些的药材来搭配。而在血瘀阻络的部分，因为它是血管阻塞，所以我们会建议可以选择山楂、川七来看是煮粥或是煮成汤药来服用，或是你在煮汤的同时就加一点山楂、加一点川七都可以。第4种是肝肾阴虚，这部分我们会建议用譬如说枸杞、桑葚这一类的食材来调补。德蔬饮食是目前对心脏健康最棒的饮食方式。主厨今天就用鳗鱼跟丝瓜来帮我们降低血压。对，我今天做这道菜呢是丝瓜豆腐的鳗鱼煲。那其实它有一点日式的那种感觉，就像我们在京都吃那个柳川锅那种感觉。真的哦。对对对。那其实在做这道菜呢很简单哦。首先，你看我这有用一个锅子，对，我就用砂锅做砂锅料理。首先呢，我们在锅子的部分稍微让它温热一下之后呢，先把这一个芝麻油的部分倒进去，那在锅子里面呢稍微停留一下，让它润锅一下哈。那接下来呢，我们准备了3个东西，第一个是蒜头，第2个是木耳丝，第3个是香菇丝。这2个要先炒。这2个先把这个味道先把它炒香。首先我们就是把这个蒜头部分放进去，放进去之后呢，再把这一个木耳丝的部分放进去，再把香菇丝的部分给它放进去。放进去在锅子里面呢，稍微让它停留一下之后呢，把这个香味呢炒出来。对。炒到呢，你可以感觉到说这个香菇的味道呢，一下子，因为其实现在有热了，它其实一下去炒一点点时间，香菇的味道就出来了。对。那接下来呢，来我问一下伟伦，我们要加什么？我们要加豆腐。我们要加丝瓜。丝瓜对，如果把豆腐放进去的话，就变麻婆豆腐了。哈 ，OK。对，我们把这丝瓜放进去之后呢。来，丝瓜放进去要记得一件事丝瓜煲要做的好吃呢，一定要让它稍微在锅子里面去给它炒一下。所以一开始要有个炒的动作。对，就是让它有一点那个油脂在里面啦，香味也会比较香一点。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在炒的同时把火的部分稍微开大一点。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开始加高汤，高汤你不要加一次到位就分几次加。首先呢，我们把它加一点让它在锅子里面润一下，把它加一点，润一下之后呢。这时候呢，丝瓜煲要做的好吃呢，要盖上锅盖。然后把它焖一下。焖一下。可是这时候只有部分的汤先进去。不过在焖的同时，我想问一下素卿姐因为前面弄了所谓的丝瓜还有鳗鱼嘛，你说这个跟德蔬饮食的概念其实很像。是因为大家都知道，德蔬饮食这是等于有临床的研究去证实，它其实对于高血压的患者是非常理想的一种饮食方式。很多人都知道我怎样很好到底要怎么吃呢？对，因为它是希望大家就蔬菜要多嘛，水果也要进来，然后谷物类要全谷类，然后呢，蛋白质来源鱼是最好的那我们的红肉可能要限制，饱和脂肪要限制，依这样的原理去做。那最重要是让它高钾，因为我们知道
高血压的人常常是钠太多嘛，所以我们是要高钾，然后希望呢镁啊、钙啊这些也可以进来。那今天呢，我们用的这个东西就是可以看到，它蔬菜很多，而且它的主食，它的蛋白质来源是鱼。那蔬菜还选了丝瓜，我觉得夏季有一个很好的东西是，大家会发现啊，夏天的瓜果类很多。那以丝瓜来讲，瓜果类的特色是什么？一，它通常热量是低的，因为你会发现它的水分很多，所以那相对热量低。那水分多。第二呢，以丝瓜来讲，还算是相对钾含量还不错。那第三呢，你会发现说里面呢膳食纤维也还好，还有一些 B 群，所以其实是很适合我们高血压的人来吃。那他刚才讲了这个鱼类嘛，我们就是不要用红肉嘛，我们就用鳗鱼。他们日本人夏天热就是要吃鳗鱼嘛，精力食品嘛。那同时又可补，然后但是呢又对这个血管是有保养的作用。我刚刚主厨在过程中真的是慢慢的把汤加进去，现在连豆腐也下了。对，把豆腐加进去呢，加进去我们稍微呢就是它里面呢是完全是有那个丝瓜的一些鲜甜味了。那把这个豆腐呢放进去之后，我豆腐是用板豆腐，不是用嫩豆腐。放进去之后，你会发现这板豆腐呢里面孔洞比较有孔洞。对，对。那慢慢的让它吸收这一个丝瓜的这种香甜味进去。那这时候呢，我们稍微开始调一下味道。首先呢，盐巴的部分呢，稍微去给它调一下。把它放一点盐巴进去。那第二个呢，我们要放的是这个胡椒。胡椒把它放进去，这都要先调味一下。对，一点点胡椒把它放进去。你看我用这个盐巴跟胡椒会非常少。对，其实都一点点而已。就稍微呢去给它揉捏一下，把香味给它揉捏出来，这样子，然后把它放进去。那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昆布酱油的部分呢放一点进去。也是一点点吗？一点点就好，因为你放太多的话会看起来像卤豆腐。就看起来它味道会被抢掉。对，会比较不美观了。好，都把它放进去之后呢，这时候呢，我们要放的是这个红萝卜。这红萝卜碎的部分呢，稍微在锅子里面呢，把它全部放进去。把它切细细的放进去之后呢，看起来有像什么？蟹黄。哎，对呢，你假蟹黄。对，伪蟹黄。是健康的蟹黄。对，健康的蟹黄。好，我们把它放进去之后呢，在锅子里面停留一下之后，把香味煮出来。那这时候呢，我们再把这个鳗鱼的部分呢，把它放进去，铺上去。哇。对。然后鳗鱼呢，就用这种所谓的那种日式的那种蒲烧鳗的那种，就是我们刚刚讲优质蛋白质。对，把它放进去之后呢，一样的让它在锅子里面稍微滚一下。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放的是呢更优质的蛋白质是什么？鸡蛋呐，全蛋把它放进去了，全蛋都下，再稍微呢就给它打一下，打散。好，打散之后呢，我们就把它呢关小火。关小火之后呢，把它淋上去。哇，在淋上蛋后，我们这个保护心脏的料理就完成喽。推荐这道丝瓜豆腐鳗鱼煲。丝瓜高钾高纤，稳定血压；鳗鱼富含 Omega-3，降胆固醇。搭配嫩豆腐与滑蛋，暖心又健康。护心降脂就靠这一宝哦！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